好，那接下来这段影片就是要教大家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这支程式要如何的使用。那在我们银盾的平台上面呢，我们所有的程式都是免费分享的然后使用者可以自行决定要如何去使用。那我们都不参与任何使用者的一个投资行为所以这我们在这边先做一个声明。那当然，如果说各位觉得我们的程式对各位的投资行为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的话呢，那在我们的网站上在上方有一个研发经费赞助那这边我们欢迎大家来赞助我们一些EA的研发的一个经费。好，所以由于我们并不参与任何的投资行为所以我们的全程录影呢，我们都是以模拟舱来做一个示范录影。好，那多货币摆荡船它基本上有两种的安装跟使用的方式。好，第一种就是我们直接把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就安装在我们的电脑上面，就在我们电脑上面执行，不管是笔电或者是家用电脑。一般来讲，我们在电脑前面执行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的时候呢，那通常我们的电脑都是不能关机的状态。因为我们多货币摆荡船在设定我们的停利的时候当你有设定停利，基本上电脑就不能关机，因为你电脑如果关机的话呢，那当这个整个的获利到你的停利点程式不会自动帮你执行。那有可能这个时候本来是正 3%正 5%， 结果因为没有执行停利那可能又落到亏损的另外一边去了所以这边我们都会建议就是在电脑上执行呢，都电脑不能关机的状态。好，那当然有很多人可能只有一台电脑，甚至笔电要带着走，那他没有办法去让他的电脑24小时开机的话，那要怎么办呢？那我们最建议的方式就是要挂载在 VPS 虚拟主机上面。那挂载在 VPS 虚拟主机上面，它的好处呢，就是相当于你在云端在主机商那边呢，你在云端有了一台自己的电脑，那它的桌面的界面呢，就跟我们现在目前的 Win7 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它也有 IE 浏览器，然后也有所谓的 C 槽、D 槽，都跟我们的电脑都一模一样，相当于有另外一份电脑在网络上，在云端上。它的好处就是它是24小时帮你执行的所以如果你的多货币摆荡船是在 VPS 上面的话呢，那它就24小时帮你执行停利你所有的策略所有的投资行为都可以在 VPS 虚拟主机上面去完成。好，所以要下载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呢，一样到我们这边免费下载 EA， 在这个地方第一步要填入那个您的联络资讯，那我们就会把下载页面还有启动码就会 email 给您。那当你取得这个下载连接之后呢，然后再来接下来你就要到 RoboForex 去下载 NT4 的这个平台跟软体。下载完之后就是安装还有启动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好，那当我们进行到第二个步骤的时候就是下载 RoboForex NT4 的这个软体。下载完之后呢，好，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按这个 icon 左键按2下，连续按2下，那这个 NT4 平台就会跑出来了那当 NT4 平台出来的时候呢，当然我们第一步还是要先去登录我们的账号还有密码。然后记得伺服器要选对如果你是美金账户的话，要选择 RoboForex Fix。那如果你是美分的话，是要选择这个。那如果你是 Demo 账户的话，就要选这个。那像 ECN 还有 Pro 跟 ProSend 这个3个账户是我们没有在选择的好，那记得你这个地方一定要选对伺服器因为如果你这个地方伺服器选错的话呢，它这个下面这边就会显示无法连接也就是说你的账户会跑不出来。好，那这时候我们按登录就可以进入账户了那因为我们这个是用模拟舱来做示范。好，就在这个账户里面。OK， 好，那当我们把账户开进来之后，千万要记得第一件事情千万不能直接就把我们的程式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的话是这个 Pirate Ship， 不能直接拉过来要先把在市场报价这个地方把游标移到这个地方，按右键，然后按显示全部。好，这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必须要把所有的货币对先显示出来之后呢，才能够安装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因为如果你这个动作没有先做的话，你就直接把多货币摆荡船拉过来的话，那它因为要读取所有货币的资料，就有可能有几个货币没有开，它就读不出来，就会卡住。
好，就会有卡住的现象。好，所以第一步我们进来的时候都要先按右键，好，然后按显示全部。显示全部之后呢，好，那我们接下来哈，我们就可以点击智能交易系统里面的 Paraship， 然后按左键把它拖移到我们的这个货币上面哈，然后我们这边就按确定。按确定完之后哈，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哈就非常顺利的安装上去了哈。那如果说遇到我们刚刚前面有讲到的，就是说如果你在安装多货币摆荡船的时候呢，好，你会没有办法这么顺利的就让这个程式跑出来的话，它有时候可能卡在哪几种货币上面哈，就是说你可能忘了市场报价，把它打开之后再安装这个多货币摆荡船，好，然后你就会有出现货币卡住的情况，整个程式跑不出来。好，那解决的方式呢，就是要用我们现在下面讲的一个解决的方式，好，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好，也就是说它现在目前整个数据是卡住的情况下，你要怎么处理？好，像它这边现在是目前它是 getting EURCHF 好15分钟图的 data， 那它现在如果卡住的话，那就请你点选15分钟，然后去找到 EURCHF 这个货币。好，我们来看一下 EURCHF 好，然后我们按15分钟，就是它15的 data， 拉到这边来。然后稍微左右晃动一下，好，那就代表说这个货币的15分钟的资讯就已经输入了，好，有没有看到？它这边就跳30分钟，好，这种情况我不常见，好，但如果有的话，那就必须要这样处理，好，那可能会花一点时间，可能要10几分钟或20分钟，啊，不一定，啊，就是要把它的整个数据要跑完，比如说现在30分，啊 ，EURCH 分30分，你就把它拉过来，稍微晃动一下。这个数据就过了，好，然后它会再抓 EURCHF 60，就按 H1， 因为 H1 的话是 hour， 就是1小时，好，好，现在是240的话就是 H4， 好，1440，我们再按一下，好，那如果经过这样的程序处理后，就会正式跑出来了。好，那就是遇到像这种数据如果卡住的话的处理状况。好，接下来这段影片哈，就是要教大家哈，如何可以同时哈，在我们的电脑前面呢，可以同时执行2个、3个、5个甚至10个以上的多货币摆荡船的方法。那因为我们现在目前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仓嘛，好，那我们的第一个仓呢，我们现在当我们实际下单之后呢，好，我们这边假设我们获利，假设我们抓20块，好。然后我们按 Auto Close， 它会问我们确定吗？好，确定。好，那这个时候，当我们这个账户呢，它的 total 的获利如果到达20块的时候呢，我们的程式就会自动帮我们执行停利的动作。假设这个账户它没有这么快，好，可以执行停利，好，表示我们方向可能有的时候可以看到反方向去了哈。那这个时候我们想要在另外的反方向做一个顺向单的时候呢，那我们当然不能在同一个账户里面去操作啊，因为第一个资金安全比例的问题，第二个你在同一个仓位有正向有反向，事实上那个整个的账户它是变得非常的复杂的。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有第二个账户来帮我们执行这样的一个事情。好，那我们通常我们不能直接在这个账户里面去执行啊，比如说开另外一个账户。好，比如说我们开另外一个账户，然后新的账户，然后再把它打开，然后再去做另外一个动作。因为当我们把另外一个账户在同一个 NT4 的软体里面打开的时候呢，事实上这第一个账户就已经被停止了。好，也就是说它停利就没有办法帮你执行停利。好，所以我们势必不同的仓，好，不同的增仓，好，不同的仓位，我们就是一定要有不同的 NT4 的软体。好，来去执行我们的多账户的一个策略哈。那这个部分我们要怎么做呢？哈，很简单。当我们第一次到 RoboForex， 我们把这个软体 NT4 下载下来的时候呢，我们一样到我们的 C 槽里面 Program File X86 哈。X86 里面呢，大家会看到这个是我们原始的 RoboForex。好，那我们就可以这边按右键，好，复制，我们这边按贴上。
那这个时候我们又有另外一个软体就出来了哈，另外一个 NT4 软体就出来。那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把它打作 ship one 好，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的第一艘船。好，继续。好，那这个时候我们的 ship one 就出来了哈。那 ship one 进来之后，我们一样到这个里面有一个 terminal 点 exe， 它是应用程式哈，我们就按右键，然后传送到我们的桌面当做捷径。好，那这时候这个 ship one 就出来了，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档名改一下哈，改叫 ship one。好，那事实上我们就可以在 ship one 里面呢，我们把它打开以后，就可以开我们的第二个增舱好，或第二个模拟舱。那如果你要开3艘船呢，好，那很简单，就一样再回到这个地方，好，然后再把这个按右键复制，好，贴上以后，然后它就变成 ship two， 好，那这样的话你就有两艘多货币摆荡船可以同时开船了，好，然后你就可以电脑只要永远开着，那这2艘就可以永远在你的电脑好，在网络上帮你执行停利的动作，好，你只要设定好之后，它就会帮你执行停利。好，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有 ship one、ship two、ship three， 甚至你有3艘、5艘、8艘、10艘各种不同舱位的船基本上都是 OK 的，都可以同时启动。那如果我们的多账户的策略我们要同时启动，比如说3个或5个多货币摆荡船的时候呢，这边有个地方要注意的我们以这个做举例。好，假设以这个账户来讲的话，我们这第一个账户我们是不是已经开了一个外汇罗盘？好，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只要当我们把我们的 virtual 值找出来之后，我们的虚拟盘的值找出来之后事实上我们就可以把外汇罗盘把它关掉。好，为什么？因为外汇罗盘它随时都在电脑伺服器这边帮我们去分析所有货币的状况所以它是其实非常耗电脑资源的。好，如果你同时开3艘或5艘船的时候呢，那你5艘船你都把外汇罗盘同时打开的话，那事实上你的电脑常常有时候会卡住，会跑不动。好，所以事实上等我们把我们的 virtual 值已经透过外汇罗盘已经把 virtual 值找出来之后呢，好，那事实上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外汇罗盘把它关掉。好，那这样的话你开就算你有3个、5个、10个仓基本上都不会太耗我们的电脑的资源。OK， 好，接下来就是要跟大家介绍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这个软体它的使用还有操作上的一个说明那首先一样，我们就把在智能交易系统里面，我们把这个 Pirate Ship 它抓过来，好，按确定。好，确定完之后呢，我们的第一个步骤就先完成了那我们通常都会把这个萤幕把它缩小。好，缩小完之后呢，我们再去抓别的货币，像这个是 EU 啊 USD， 我可能会再抓 GBP， 好，抓到框框这边，然后再把第二个一样，好，再把它装上去，然后一样把它缩小。好，我可能再抓到第3个货币，比如说 USD JPY， 好，再附着上来确定。好，那至于你要挑什么货币这都没有关系什么货币都可以。比如说澳币，好。这个时候我们第4个，我们通常都会抓我们的那个外汇罗盘期那要记得是要抓 FSI 之7，中间有一个中线的，不是抓下面这个要抓这个过来。好，然后我们按确定。好，这部分要稍微等一下因为外汇罗盘它要跑的时间会比较久一点好，我们通常在我们的第一个仓我们通常都会先做这样的一个动作那每个人习惯不一样这其实都可以，或者你只开一个也可以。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要如何使用好，它上面的功能呢？好，第一个我们就像我们这边左边这边看到的，好，这个地方 AB， 好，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是你现在目前你的账户的余额，
好，然后右边的话呢 A1 的话，这个是净值，也就是说，假设如果你现在目前有单在里面，假设你本来本金余额是2000，然后结果现在目前是赚了200，好，那这边的话，那目前的话金额还在跑，这边可能就会是2200，那如果是亏200呢，这个净值这边就是1800，好，它是随时在浮动的，好，那如果说你里面都没有单的话，那你的余额跟净值会是一样的。好，那这个地方有一个 trading lots， 好，看这边 trading lots， 这个地方呢是你目前可以下的最大的手数，好，那你就可以把你的手数下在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有一个 trading lots， 好，就是你的手数。好，那手数这个地方呢，这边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哈，就是因为我们是多货币的一个策略，所以我们其实在这个地方下的手数，它会同时14组货币都会帮你买进，也就是说，假设你在这个地方你是下 0.01 手，好，那事实上你是14种货币，每一种货币都买 0.01 手，这样等于 total 是 0.14 手。好，那它这个地方呢，它告诉你的就是说，以你目前现在的余额，你这边可以下的一笔单，你可以下的最大的手数是 0.61， 也就是说，这边如果你 0.61 下下去的话，事实上你的手数是 0.61 乘以14，好，是整个再加起来的。好，那所以有关于我们 trading 的手数这个部分，这边部分有一些原则，我们要跟大家提醒注意一下。就是在多货币摆荡船这个软体交易程式里面，因为我们是用14组货币的之间的互相的拉扯，好，然后收敛所有的亏损还有获利，好，让整个的交易是比较安全的哈。那因为我们利用的是时间是我们很重要的元素，我们就是利用当货币这14组货币对摆到左边的时候呢，好，那我们去下单，我们可以去抓它可以摆到右边中间的获利的来回。好，那所以因为时间是我们很重要的元素，所以在下单手术的资金安全比例应该是最重要的一件事，而且应该是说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比资金安全比例还要重要，尤其是对多货币摆荡船这个软体来说因为如果你的资金比例是抓不对的话，那就代表说你的手术下的越大，你在摆荡的过程当中，你的浮亏就有可能会有可能会吃掉你的这个整个的额度。好，所以资金安全比例非常的重要。好，那以美金账户来讲的话最保守的下法是1000美金，你最多在手术的部分下到 0.01 手。好，因为14种货币下下去之后变 0.14 手嘛。那如果是保守的话呢，就是最多是 0.03， 积极的话是 0.1， 非常积极是 0.3。那事实上，在这个4个解释最保守你可以把它当作非常安全，这是安全，这是危险，这是非常危险。好，那我们最建议的方式，事实上是这个。好，就是建议大家用最保守的方式去做你的资金安全比例的分配。好，就是如果是美金账户，假设1000块美金的话呢，我们建议都是 0.01 手。好，那你只要趋势方向看对的话 ,0.01 手你这个货币下下去之后呢，手术下下去之后呢，基本上就是等时间。好，如果趋势看对，方向如果整个看对的话，它往一边跑的时候呢，事实上可以很快就可以结单，有的时候5分钟、10分钟、20分钟、30分钟就可以结单。好，那如果趋势方向看错，那至少给它时间，我的手术不要下太大。好，那我的资金都还是很安全的比例的情况之下它给它时间它会摆回来。好，所以我们完全不建议在这个部分手术下太大。好，我们比较建议就是1000美金就是 0.01 手。好，那如果是美分账户呢，最保守的话因为我们的建议就是如果您的资金是在1000美金以上的话，含1000美金，建议开美金账户。那如果是在1000美金以下，比如说800、500、300、200、100的话，那我们建议就是开美分账户。好，那原因我跟大家解释一下以美分账户来讲的话，我们建议就是100美金可以下到 0.1 手，这个是最保守0.3 手是保守，1手是积极，3手的话是非常积极那因为美金账户跟美分账户它的比例是1比100，这个我们在之前的录影有讲过。好，因为它的比例是1比100，
所以如果你今天只有100美金的话，好，你只有100美金，你把它放到美金账户，那事实上美金账户它可以下的最小的手数就是 0.01 手。那如果你100美金下 0.01 手，相对来讲的话就是叫做超级积极。好，那事实上是没办法运作的。好，所以我们建议就是，所以为什么才会说1000美金以下都是开美分账户？好，因为相对来讲，美分账户的 0.1 手，因为它是1比100，所以相对于等于是美分账户的 0.1 手，等于是美金账户的 0.001 手。好，所以100美金假设移到这边来，100美金 0.001 手，也就是我们资金安全比例的最保守。好，所以我们把它换算到美分的话呢，就是100美金，好，就是下 0.1 手。好，那如果说您是假设有500美金呢，500美金的话，那就是 0.5 手。好，这个也算是最保守。OK， 好，那不管是美分或美金账户哈，我们基本上我们都建议，而且是非常建议、极力的建议哈，只用最保守的方式去下单。好，这样子的话呢，你这个多货币摆荡船，你单下去之后呢，基本上你就不太用去看这个账户了哈，因为它都是在资金安全比例的范围之内，你就让它飘，它就是会飘回我们的获利点。好，然后程式自动帮我们执行获利、停利、出场。OK， 好，那再来就是 FSIVER 这个地方哈，这个地方的话就是我们可以选择我们的外汇罗盘的版本。好，我们可以选择外汇罗盘1到7。好，那通常我们在操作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的时候呢，好，我们都是以我们的外汇罗盘7哈为我们主要的一个外汇罗盘的版本。好，那当然像有另外一种策略哈，我们用外汇罗盘3哈，也是一个不错的策略。这个我们会在后续会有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的操作策略里面哈，我们会给大家做不同的建议。好，那在后续的影片会再介绍。然后这个 period 这个地方呢，就是选择我们的时区。好，就是说我们可以选择 M1 就是1分钟，然后这是5分钟，这是15分钟 ，M30 就30分钟。好 ，D1 的话就是1天，好，大概就是1440分钟。那在介绍完了这个下单的手数哈，还有你的资金的这个部分，还有选择到底你要选择哪一个外汇罗盘的版本哈，然后时区这个之后呢，我们来实际好下一次操作一次给大家看哈。那还记得吗？我们在前面的影音档我们有说明过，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哈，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的第一单我们会先用虚拟下单的方式，把这些记录存在我们的记忆体，也就是说我们不会一开始直接就下单，好，那这样保障我们的资金哈会更安全，好，操作上会更安全。好，那假设我们先做个示范，这边我选7，然后这边假设我选60好了。60大概就是 H1， 好 ，H 就是 hour， 好，1小时就是60分钟，好，所以我们选60，然后我这边按 virtual， 好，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时候它就会虚拟货币就直接下单了。那这14种货币，我们刚刚下 virtual 的那个时候，它就是会根据 H1， 因为我们这边是时区选60嘛，好。它就会根据 H1 上面的红色，它的灯号的颜色，好，来去做所谓的买跟卖，好，所以像刚刚如果说像这上面这3种货币它是红色呢，那这3种货币它就会帮我们执行卖的动作，绿色就会帮我们执行买的动作，好，所以这个部分跟大家解释一下哈，就是我们的虚拟下单哈，都是以外汇罗盘的 M1 到 D1 的时区里面的灯号来进行买卖货币，好，如果是绿色的，我们就是买，好，如果是红色的，我们就是卖，好，那如果刚刚我们这边如果是填15呢，好，如果是填15的话，好，那我们就是按 virtual 按下去，我们就会根据15的刚刚那1秒钟的状况，有没有？几乎都是买嘛，只有2种货币是卖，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有没有看到？这边的货币是不是几乎都是买？只有2个货币是卖，好，就是刚刚这2个货币是卖，好，所以我们虚拟下单是根据外汇罗盘，看我们选什么时区，好的这一根里面有14种货币，绿的我们就是买，
红的我们就是卖，来当做我们虚拟下单的依据。好，那现在大家看到哈，我们刚刚根据了15好这一根去做买卖货币的时候，有没有看到我们买了这些货币在虚拟的状况里面哈，我们现在的货币 total 的获利是26块。好，整个的货币刚刚最高到36块。好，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的解释哈，就是这一行哈 ，FSI 7好15，这就是我们在下这个虚拟盘的时候，我们是选择外汇罗盘第7个版本，然后用15分钟的时区去下的。我们下单的时间呢是2013年6月13号哈晚上的几点几分，它都会标明出来。好，就在这个地方。好，然后下面呢这个地方 currently 这个是目前的获利状况。好，目前的获利状况。然后这个地方的秒数呢是从我们下单开始到现在总共已经过了多久的时间。好，然后有没有看到最下面的这一行？最下面的这个哈，我们可以看到哈，这个白色倒三角形哈的这个地方，事实上这个就是我们的什么多货币摆荡船。你可以把这个小三角形看成是一艘船，好，它在左边、右边这边来回在摆荡，好，来回在摆荡。好，那下面这个绿色，我们这边是红色了哈，那就一样哈，这一根就是它的所谓的轨道。那轨道有红的跟绿的，好像我们现在目前我们下下去，是不是所有的虚拟货币都是获利的？表示我们刚刚外汇罗盘所建议的这个方向哈是正确的，所以它的货币都持续在获利，好，货币持续在获利。好，那所以我们现在目前看到这边哈，左边哈这边这个地方79这个地方，好，就是我们现在目前我们曾经最大获利的金额总共到达多少？而且是在7秒之前，好，看这边，好，距离现在多久之前我们曾经获利到这14种货币，我们最大获利到多少？好，就在这个地方。好，那右边呢，就是我们最大的亏损，距离到现在多久之前？好，但大家有没有看到，以我们现在刚刚这个下单的逻辑来讲，在24秒、25秒之前，我们最大获利到79块，现在目前是75块，它后退了一点点。然后从我们下单开始，我们就完全没有亏损过，表示我们的方向完全是正确的。那这个部分的解释哈，我们刚刚这边下面已经跟大家解释过了哈，这个就是我们虚拟货币它目前的获利的情况，然后它曾经最大的获利跟最大的亏损哈，还有它的时间。那我们先来跟大家解释一下这边怎么解释哈。来，我们看到这边哈，这就是外汇罗盘的14个货币，好，然后目前获利的顺序，它会一直不断的排名，好，最大的获利会排到第一个，最小的获利会排到最后一名，好，它会一直顺序会一直变，一直变，一直变，好，然后这个目前的话，这边有没有看到？它这边说中间的这个 buy 跟 C 哈，就是跟外汇罗盘当时的颜色一样，好，也就是说我们这些货币的买跟卖，就是当时我们的 M15叫我们买我们就买，好，叫我们卖就卖，好，所以我们看到买比较多嘛，哈，因为刚刚都是绿色的。好，那再看到这个右边这边哈，右边这边的话呢是什么意思？右边这边的话就是说，这个就是我们 GBP JPY 现在目前的获利，好，就是16块美金，好，然后再看后面这个框框呢，这个框框就是曾经最大的获利点数，好，然后这个就是曾经最大的亏损，好，所以以这个 GBP JPY 来讲，这个货币呢，现在目前获利是17块美金，最大获利是18，好，然后它从来没有亏损过，哈，它最大的亏损就是0 ，OK， 好，然后这边我们有写到哈，在外汇罗盘这边有个能量数字哈，这个能量数字呢就代表什么？好，这个能量数字呢，就代表说我们现在目前这14组货币的总 total 的能量，有没有看到这边写 overall energy？ 好，表示现在目前这14种货币呢，目前是比较跌的力量，好，而且是大概34288，好，是跌的力量。OK， 好，那我们在这个能量总 total 能量数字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大概都是区分为3、6、9、12、15，好，也就是说。在6万以下，代表说，以这个来举例好了，好，以红色6万以下的话，表示现在目前呢，在6万以下的话，它的跌的力量是比较小的，好，跌的力量是比较小的，好，那如果是在9万左右呢，那表示说现在目前的话，那个假设是红色的9万，好，那表示说现在目前跌的力量是比较强一点的，
好，到12万它就有可能会是趋势盘了，好，表示说现在目前全面下跌当中，好，所以这个能量数字呢，这个我们可以当做我们下单时的一个参考的一个依据。好，那假设你在操作的时候有遇到这种情况，就是这个蜡烛图哈，它会跑到这个程式的这个左边这边哈，那请大家按右键在属性，好，这边有一个图表至前景，这个地方把它打勾取消哈，按确定，好，那这样的话就会没有了。多货币摆荡船在虚拟下单的部分哈，在它的总获利跟总亏损的地方呢，这边我们还有一个小功能哈，也就是警示。用声音来提醒哈，这个多货币摆荡船它已经撞到边的时候，会有一个提醒的一个功能哈。那这个功能就是说，当它碰到左边这边虚拟仓的那个获利的这个边的时候哈，或者亏损的边的时候哈，那你可以设定这个数值到底是500的时候，你要让它有警示的 alarm， 就是警报声，还是1000，还是1500，还是2000，或者200、300，看你自己要设多少都可以哈。那这个地方要在哪边设哈？就是当你把多货币摆荡船拉出来的时候哈，这边会有一个参数。那这边参数的话，目前都是 false 的话就是说我都不要让它出声音哦。那有些人会在这个地方把参数都改成 false， 因为有些人觉得说那个有时候当在趋势盘的时候，它会一直撞这个边，然后声音就会一直很吵。有些人会觉得很吵，会希望把它关掉哦，他自己用看的就好。那有一些就是会把它开成是 true， 好，因为你把它开成 true 的时候呢，当它靠近这个边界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叫声，好，那至于这个边界你要设多少，在这个地方哈 ，Virtual Alarm Pipes， 假设我们设100好了，好，那代表什么？我们按确定之后呢，当这个多货币摆荡船它接近到这边，总获利是100，或者是负100的时候呢，那这个警报就会响，好，那所以这个设多少完全看你个人哈，你也可以设150、200或者50、500都可以。好，然后看什么时候去设这个警报。好，那如果你要警报响的话，就这边改 true； 如果你都不要响，就把它改 false， 然后按确定。好，那这样就可以了。那现在看到我们刚刚回来哈，我们现在看到刚刚我们在根据 M15 去下单的时候，现在目前刚刚最大的获利是不是曾经到101，对不对？也就是说，当我们下单的时候，好的那个瞬间哈，如果货币的总total获利是跑到正30或正40的时候，表示说我们有可能看对方向。这个时候呢，我们要下真实的仓的时候，我们要怎么下？好，这个地方是正向下单，这个地方是反向下单。好，什么意思？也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真实下单它是根据虚拟下单后的买跟卖来进行买卖货币。如果是 buy 就是买 ，sell 就是卖。好，什么意思？我们来看一下哦。也就是说，当这边的货币是买的时候，如果我们下正向，这个 order P 就是 order positive， 这个是 order R 是 reverse 是反向，这个是正向，这个是反向。好，也就是说，当我现在如果我真实要下单的时候，我一按 order P， 这边的 buy 我们就会继续真实下单，就会去买这个货币。那如果是 C 的货币呢？EUR、USD 这个是 C 的话，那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下正向的话，它就会去 C 这个货币。好，也就是说这边的 buy 是 buy 的话，我们就是买 ，C 我们就是卖。好，那如果是下反向呢 ，order R 呢？如果是下 order R 的话，就是说这边的货币是 buy， 我们是反而真实下单，我们是 C。好，这边的虚拟货币是 C 的时候，我们真实货币反而是 buy， 就是做反向就对了。好，就是做反向。好，那这个时候假设我们现在你看目前能量刚刚从101，好像刚刚这个船，我们多货币摆荡船刚刚是不是一直在往旁边冲？好，那似乎它刚刚已经冲到一个顶点，然后现在目前是在消退的情况下，目前是在消退，已经退到大概61到62了哈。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如果这个时候我们假设以$1000来做我们资金的比例的话，我们下 0.01 手。好，我们下 0.01 手，假设我们下正向，因为我们预计呢，它现在只是一个小小的回跌，它等一下还会再往上冲，可能会冲到破150、180的话，如果我们的预期是这样的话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下 order P。好，我们看一下下 order P 会有什么情况。好，下 order P 的话，待会儿呢这边就自动会帮我们下单。好，
这边是 buy， 我们就是跟着 buy， 因为我们是下正向嘛。好，这边是 C， 我们就会跟着 C。好，就自动帮我们14组货币都下单。好，好，那当我们下完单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哈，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真实下单后的利润还有亏损，这边是虚拟的利润跟亏损，这边是真实的利润跟亏损。好，所以看到我们刚刚下单以后哈，我们几乎所有的下单哈，只要单下去之后呢，这个 profit 就是我们的利润。好，这个地方有讲，好，这里，好，这个是我们目前的获利状况，就是 profit。好，那通常我们下单下去呢，基本上这个 profit 一定都是负值，为什么？因为我们下单下去之后呢，我们的点差好就在这个地方就会先产生，好，所以基本上在任何时间点下去，这边都会先是负值，好，因为点差已经先被扣掉了。好，然后这个左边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在14秒之前，我们最大的获利是负 2.37， 67秒之前我们最大的亏损是负 6.41， 然后这个是目前的获利状况是负 2.17， 好，这14组货币，好，然后是在80秒之前，好，所以这个的逻辑是跟下面的逻辑是一样的，好，只不过一个是虚拟，一个是实际，好的获利跟亏损的情况。好，那在这个时候大家有没有看到哈？这个时候我们刚刚下单的那一瞬间，我们是大概在40几到50几的时候，好，虚拟货币40几到50几的时候，我们去下我们的真实仓。好，现在目前已经到93了哈，所以事实上我们看我们的获利，这个部分呢，我们事实上本来我们的手续费成本大概是负6块多吧，我们现在已经赚到4块多了哈，但是现在目前还在负2点多。好，事实上我们现在目前的状况，所有的单是获利的情况，好，现在还在往左边冲。好，那这时候教大家怎么去设我们的停损跟停利哈。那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按，比如说假设我要获利20块美金，好，因为我这是美金账户嘛，我这边就是20美金，然后按 Auto Close， 它会问你说确不确定，按确定。好，确定的情况下呢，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方向已经确定了，我们把获利自动停利设好之后呢，我们事实上就可以不用再看这个电脑了，因为当它自动获利到20的时候呢，就会自动帮我们获利出场，好，自动帮我们获利出场。OK， 好，现在表示我们现在目前这个方向是看对的哈，会自动帮我们获利出场。好，那有没有看到这个是我们原来的本金，好，这个地方就是7072，好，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现在目前的浮动的余额，好，是多少？绿色表示现在是赚的，好，由于我们现在目前的话是我们的程式挂在我们电脑上面，它在自动帮我们执行，好，所以我们这时候电脑不能关机，因为我们这时候电脑如果关机，或者甚至说你去换其他的账号，好，这时候你登录其他的账号，好，那这个停利就会帮你就没有办法执行了，好，就没有办法执行了，你必须要再回来，然后再按一次设定停利，好，才有办法再执行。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如果假设我们有比如说5000块的资金好了，我们通常都是1000去分5个账号，好，然后在下面去开5个icon， 好，5个 RoboMT4 的 icon， 好，让它分开去执行，好，然后每一个都让它停利是存在的，好，那这样的话我们才可以比较轻松的去获利，好，就自动停利去获利。那在这个地方呢，就是设定你的停损。好，那通常我们在多货币摆荡船里面哈，我们通常我们自己在操作的时候，我们比较没有在设停损的哈，因为我们的这个策略就是只要你的资金安全比例是安全的，1000块对 0.01 手，总手数 0.14 手的情况下，事实上你就可以摆着让它飘回来。好，所以一般来讲，我们比较不会去执行停损的动作，我们通常只会执行停利。那我们通常在抓我们的获利点的时候我们通常都是抓2% 到 3%， 一般的情况的话，但其实不一定就是我们一般来讲，假设我下 0.0， 我们是下 0.01 手，1000美金的话，我们 0.01 手，好，这个时候我们会去抓，比如说一般的获利1000 0.01 手，我们会抓20块，好，到30块美金，好，然后按自动获利。
但是有的时候有各种情况的不一样哈，有些情况我们可能只能抓到1%，但是有些情况我们可以抓到5%到6%，好，那个要看将来各位使用上哈有自己的心得之后哈，事实上停损跟停利有时候不见得一定都是固定值，好，那这个我们在我们后续的一些多货币摆荡船的一些教学的一些策略哈，我们都会有教到。那您只要有在我们的银盾的这个网站的平台哈，你有留你的联络资讯给我们的话呢，那我们将来只要有任何的，比如说有更多的一些新的多货币摆荡船的一些操作哈，跟胜率比较大的一些策略的时候哈，我们都会把相关的资讯哈会 email 到您的 email 里面。也就是说在这个工具上面我们会有非常多的一些操盘的高手，还有一些操盘心得，我们都会把它录成影音或者是 PDF 档，好，寄到各位的信箱里面。好，那各位就可以来参考每一个人的获利模式，然后再从别人的经验里面转化为自己的经验，然后能够让整个的获利状况能够更顺利。好，那假设我们现在目前以我们现在目前假设是负 3.98 块，好，那假设我们现在目前我没办法等到它停利，或者是说我现在目前获利是5块或10块，虽然还没有到20块，但我觉得够了，我想要结掉怎么办？我们这边可以按 Auto， 我们这边可以按 Close All， 好 ，Close All 就是按 Close All， 它就会自动帮你把所有的仓自动结掉。好，有没有看到这边就自动在结掉了？好，那它自动结掉的情况，我们刚刚看到的是假设负 3.38， 不代表说你现在自动把它手动结掉之后，它最后的亏损就是在 3.38， 因为它每一张单它结掉的时候它都有时间差，所以都是在 3.38 上上下下一点点的距离，有时候可能是4，有的时候可能是 3.18 或者是 3.00 不一定，但是相距不会太远。好，那再来就是跟大家提醒的我们通常在下单的时间点的选择上面我们都会挑3个动盘的时间。第一个就是每个礼拜1到礼拜5因为礼拜6跟礼拜天是外汇市场休市那礼拜1到礼拜5都24小时的那我们通常都会在早上的9点到12点是一个动盘的时间。好，那这个动盘的时间呢是亚洲盘。那在下午的4点到7点也是另外一个动盘的时间这个是欧洲盘。那晚上的9点到12点又是美国盘动盘时间。好，那通常在动盘的时间它能量的波动比较大，也就是说我们的获利的速度也会比较快所以我们通常在运用多货币摆荡船的时候呢，我们都会在动盘的时间去观察它的趋势然后去做下单的动作。那有关这个部分详细的一些各种不同的下单策略我们会在另外的影片会再跟大家提到。好，那这边的话我们目前只是把多货币摆荡船的一些基本的功能还有界面的操作来跟各位做一个解释。好，那这段影片大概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